你来，小认真，你来了，你来了，你来了。都没有人聊天，像我没有，想死你了。想死你了，你怎么才来？欢迎杨高姐，你怎么才来嘞？你干嘛去了？
逛峡谷去了。逛峡谷去了，赢了还是输了？战绩怎么样？连掉七，恭喜你呀！恭喜你，看了七颗流星，谢谢韩宇的灯牌，恭喜你看流星啊！还有24颗，你总共多少颗？本来31星，没打过31星啊，不懂31星的局势多难打。眼镜换单鞋，就是换这种不露脚趾的，眼镜可以换不露脚趾的鞋。老是喜欢驼背，这个手机放太低了。还分级别，安全哥，还在补刷一圈了，肯定补啊，肯定补啊，肯定补呀！感谢归巢的人机票，不播咋办呢？不播喝西北风啊！刷点意思一下，再刷一圈去。刷什么刷，都没我好看。欢迎浅笑，跟着臭宝混3天吃9顿。这没有好看，别刷了，没我好看。
那就直接睡了，是什么睡？没有我的觉，睡不明白，别睡。睡什么觉？没有我的觉，睡不明白，别睡。你说晚安，我哈欠都打出来了。欢迎熙绕，六点的朋友就没有问候，就是毕竟53度。53度，53度的酒，哦，那喝了还能清醒吗？对呀，你是榜一啊，榜一大哥怎么能轻易睡觉呢？榜一大哥，你怎么能轻易去睡觉呢？那当然是榜一啊。山东人一斤没啥，是我哥就小了。山东人都比较会喝酒是吧？欢迎样稿，那你们那边男的女的是不是都很会喝酒？舅妈给我拼酒，她一斤半我都喝送喝了一斤，她一斤半送喝了一斤的你回家，天天嘲讽你一个小伙子喝不过的，强就很强。就很强，你们那边现在是不是很冷，穿羽绒服了呀？我喜欢多多红心，你舅妈是真的挺厉害的，你舅妈是挺厉害的。高跟凉鞋一个比心兔子就可以了，穿衬衣领带秋衣都不能穿热，喝酒肯定会热啊，喝了那么高的酒肯定会热，肯定会热啊，那还穿什么秋衣啊，不用穿。欢迎偶，谢谢偶的灯牌啊，老是驼背。主播，我该怎么称呼你？奥特曼，奥特曼，奥特曼也行，奥特曼也行。樱桃小丸子，樱桃老丸子，樱桃老丸子可还行。要不你还是喊阿姨喊奶奶吧。要不你还是喊阿姨奶奶，比较亲近。
一下子就拉近了距离。你比我大，你怎么知道你比我大？怎么了？我43，你30，你53？怎么了？我43，你53是吧？我43，你53是吧？为啥你这里没房管？没有啊，因为大家都不，因为大家都不常来。因为我这里都是，因为我这里都是留不住人，流水的大哥，所以没有房管。吃百家饭的哥。哎呀，主播你会唱歌吗？我唱歌你敢听吗？不要问我会不会，我敢唱你敢听吗？你敢？你敢？你真敢呀！欢迎百善笑为先。啊，五倍七，要不你点个，你点吧，你点。欢迎魔力鸟，我要把这17个人唱活。哦，不对，我要把这12个人唱活。三声的，什么三声的？三声是个人吗？三声是不是个人？三声，这个歌吗？任然唱的吗？这个吗？这个歌，这个嘛，是不是？欢迎勾。欢迎天真。唱好了你就是房管，唱好了你就是房管，是不是这首歌啊？这个37我还真不会用。欢迎孤僻。有没有人知道这个37怎么用的呀？歌迷都说了，
三声，我先放了这个吗？有没有人知道这个黑沙扇的扇热器怎么用的呀？说那首歌我还真不会唱，不行，我是真不会唱，装不下去了，我不会唱歌，不会唱呀。初学，学不会，我唱歌要命，人家唱歌要钱，我唱歌要命。有没有人知道这个黑鲨的散热器怎么用？有没有人用过？欢迎国际火唱薛之谦，我看看，看一下有没有薛之谦的会唱的啊？感谢国际火的墨镜，国际火，你想看什么？你要看哪双鞋？你要看哪双鞋？要看哪双鞋？榜一大哥，你要看哪双鞋？你看有什么？你看吧。欢迎 DJI 曲。你看吧，薛之谦的歌是不是很低呀、啊？很低的我唱不了。看到没有，第二排最里面那蓝色的，蓝色的还是这个裸粉的，裸粉的还是蓝色？蓝色的话它是凉鞋，露脚趾的话要比心兔子或者是三个墨镜哦。你上了个墨镜，如果要看凉席的话还要再加两个墨镜。唱不了是因为我掉到了榜二吗？没有啊。谢谢归茶的真的爱你，谢谢大哥精准扶贫。那长头你要看长，你要看靴子是吗？你要看黑靴子还是白靴子？谢谢现在榜，谢谢榜一大哥。
黑靴子，好的，我先换一下黑靴子啊。嗯，你不想看咋办？你不想看？你不想看？那你上个墨镜底调。那你还个墨镜给大哥，还个墨镜给保安。要不你还个墨镜给他。他不是上了个墨镜吗？你要不还个墨镜给他？你不想看，你还个墨镜给他。啥意思？榜一说他不想看，他说他不想看长靴。墨镜是啥？墨镜就是换那个鞋子呀，墨镜就是换不鹿角子的鞋子，然后鹿角子的鞋子就是兔子呀。耍个气球给主播就不换，要不大哥耍给我跟不上的，你们俩这是要干啥？你们俩这是干啥呢？跟拍，就不是轻拍。大哥们开心最重要。这是金牌的吗？这是规矩，懂吗？感谢长沙是我家灯牌。我该干嘛？我该说啥？我该做啥？我该说啥？我给你们唱个歌，大哥们消消气，我给你们唱个小老虎吧，两只老虎好吗？大哥们消消气，我给你们唱个两只老虎好吧。行吧，那就唱《狮子唱歌》吧，行吧，我哥。所以我换还是不换呀？好了好了，你们俩别吵了，别吵了，别吵了，别吵了啊！
别吵了。好久没刷到我了，不关注我肯定刷不到我。换个滑轮，滑轮一个墨镜就可以了。滑轮一个墨镜就好了。那我给他换鞋子了。欢迎北谷，别吵了，再唱我就唱两只老虎了啊！再唱我就对，再吵我就唱两只老虎了啊！感谢清晨的星星。没事没事没事，跪草，没事，没事，都会好起来的。我换好了，我换好了，榜二我换好了，榜二我换好了。看直播不就是看了，看直播不就是看了开心吗？这是全封闭的鞋。对啊，靴子不是这样吗？靴子不这样吗？靴子难道还有不是封闭的鞋？靴子难道还有不是封闭的鞋？靴子还有不是封闭的鞋吗？欢迎明明。靴子不都是这样吗？靴子不都是这样子的吗？好了，都不说了，都不说了，过，都给我过。大家的火药味不要那么重，我害怕。火药味不要那么重，我害怕。欢迎考虑考虑。跪桥都给我取关了，他都给我取关了。我回到家乡，再回到他的身旁，看他的温柔善良抚慰我的心伤。就让我回到家乡，再回到他的身旁。欢迎凌晨，花轮天路一个墨镜就可以了，清晨。欢迎十二月，眼睛的雨也想起了他。
么又突然没有人说话了呀？多想回到家乡，的回到他的身旁。今天我闺蜜说一个巴掌拍不响，我就是一个耳光扇到你的，问她想不想？想，想想想。为什么都不喜欢跟我说话？凉水，你在你也不说话，凉水。凉水，欢迎豪恨。欢迎顾。诀别，娇娇，你是女孩子吗？要是穿着不舒服就换了，还好呀，没有不舒服，还好嘞，还好。这不好看是吗？是女孩子呀，怎么了，姐姐？女孩子很少有刷到我的耶。国际火，你咋不说话了呀？姐姐高跟鞋好好看，好好看就加个团吧，好好看但加个团吧，百度。加个团，加个团。宝宝长，宝宝短，宝宝没有礼物管不管？可以送双我穿不？可以啊，可以。你可以送我几个华子不？可以吗？我都答应你了，你也答应我呗，好不好？我希望最初是你，后来是你，最终也是你。我不问你谁爱你，不能让你的亲吻我的哭人笑话是一场游戏。没有啊，没有。欢迎凡凡，宝宝晚安，晚安晚安。穿单鞋，单鞋也可以啊。那你闺蜜不得打死你啊？那你闺蜜不得打死你啊，不得打回来。
他伤了两个，互相伤害。互相伤害你们俩，十二点了，大家可以点灯牌。大家可以点灯牌了，点灯牌，点灯牌。凉水，你的灯牌落了，掉下了。凉水，凉水，你的灯牌亮一亮。火哥回来了。其实我们都说不出来。是我太卡了吗？枫树落叶，丁丁探访用户 BYBBV， 你们都在吗？心都已不在，回头再也看不见有你的那片海。是谁在许愿瓶里填满了悲哀？是我捡起了悲哀，换来了伤害。也许是我不该。
对你是离不开未来，原来那么邂逅变成了无奈，我们真的不爱彼此拥抱，转身的离开，只会冷冷的静静的不说话，停在那发呆。欢迎来1374，刚刚有点卡，先卡吧。谢谢俊杰大啤酒，谢谢俊杰的灯牌。现在还卡吗？停在那发呆，我有多爱你，你有多爱我。现在也有点卡，我这里显示的怎么是有网络